学道半道，日日行，不怕千万里；常常做，不怕千万事。下手处，自强不息；成就处，至诚无妄。求道不是迷信，不是叫你们拿着香跟着拜，却不知道自己在拜什么。你们要知道，拜的是你的命啊，人一叩是命啊，所以你们求的是一个心安理得，你们拜的是希望跟有德性者一样的行为，所以你们才会去尊敬他、膜拜他，希望能够依他的行为脚步去做，并不是叫你们天天拜，来求仙佛保平安，让你身体健康，没有灾难。果真如此，那你们就不得法门，那就是迷信，对你们并没有益处。修道是要你们认一个理，然后知一行一，能够知道这个道理，就去行这个道理，这样才能一步一步的解脱，一层一层的剥落，把那些烦心、俗虑、贪心、妄想都剥落干净。能入这个佛门、这个道场，至少是你三世修来的福分，不是你们眼前所看到的而已。若没有银宝师度你，你就没有缘分进入道场。今天你们踏对了这一步正路，已经找到了一个里程碑，知道你们从里天而来，也需朝着这条路回去。要是你绕道而行的话，就会耽误自己一生宝贵的时间，你何不当下就决定啊？你们要学习为师以无为的心去救度众生。今天为师能够拥有众多的徒儿，是上天对为师的厚爱。希望徒儿们今天觉悟，也能够永远的觉悟。电灯打开了，就要不断的充电。自信光明了，还要勤服侍，更要坚定你的信心，发挥你的道念和信心，普度更多有缘人来佛堂相聚。当你有心想知道佛是什么时，就表示你有心要学佛，而这个佛是你本来就有的。研究经典，不要被经典所束缚。经典也是人去写的，它的由来也是由人，虽然都一样是人，但心却不同。所以在佛陀还是人的时候，他就能做出经典，让我们能够研究。你们何其荣幸啊，能坐在这里研究经典，这是因缘不同。经典上的文字是圣贤留下来的，纸是世间人所做的，结果你们都不爱惜，搓成一团丢在一边，不敬仙佛，不敬天地，不敬神，不感恩，这样可以吗？修道不可以这样。水流要处处通畅，才能流过去，才不会变成一滩死水。所以，你们研究道理、听道理，也要与人家一起切磋琢磨，思想观念才会通达。修道半道要重质且重量，
道理的了解亦是如此。虽然你看过四书五经，但若不能真正了解并与日常生活结合，那就跟没有看过一样。要是你能挑选一句去彻底实行，那可是比读很多书的人要更好啊。俗语说假后道修薄，意思就是知道道好，愿意介绍给别人也得道，这就是爱心，也就是公心一片。现在你们就是要来找回这个心。你们知道叩头在叩什么呢？在叩拜你的自信佛啊。自信佛在哪儿？指给为师看。为师告诉你，自信佛在这儿。三宝要记住，你若忘记，那就不能回去了。这么多人都要为师带回去，为师也很麻烦。最好是你自己认路回去，好吗？拜佛是拜你的自信佛，仙佛是要让你们效法的，看他们在世上做了什么好事，这辈子你只要效法他，学他，你就能成佛。吃素可以长寿，因为现在有毒的动物很多，你不吃会比较健康长寿。吃素也不结冤欠，冤欠债可以了断。吃素要永永远远，不要半途而废，吃到回礼天为止。但是你们吃素不但嘴要清，心也要清，不是只有嘴巴吃素而已。吃素的嘴巴可不能随便骂人哦。现在的人多半是面善心恶，你们不但面要善，心也要善，要有慈悲心。凡事要想得远，不要只为眼前的口腹之欲来杀生害命。一旦清口后，更要清心，行为要正，不要再讲是是非非，理要明，心要平，时时存欢喜心。明理就是明白做人的道理，要分担别人的痛苦，利用时间多做善事，才能发扬生命的光辉。为什么你们都说聊天？因为是要聊天心，而不是人心，才叫聊天。要不然为什么不叫聊地呢？人是从天而来，所以要聊天。聊天知天之后，要顺天，要明天，明白天，你才有明天。上天创造人，让人有眼、耳、口等五官，就是要人用眼睛去看好的，口说好话，去度化众生。身旁周遭的是是非非，我们虽然不要去听去看，可是你心里也要懂得分辨是是非非呀。要是你不懂得分辨是非对错，那么你就不晓得该怎么去行。凡事要是理则进，非理则退。人的智慧要用自己的观念来改变。讲师讲的不是道的本意，只是借着文字语言来启发众生，进而效法圣贤仙佛而已。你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妙智慧，这妙智慧在哪里？
妙智慧是要由你们的灵性发挥出来的。你们常说仙佛妙法无边，其实你们每一位都是神仙啊，因为你们都是从天上来的，只是来到世间泯昧了才成为众生，其实你们都是未来的仙佛。为师今天来此，就是要教你们如何成佛，如何回老家去。不过上天堂要有条件的哦。仙佛是不抽烟、不赌博的，而且修养很好，很有慈悲心。你们想做仙佛，就不能抽烟，不能赌博，加上修养好。只要这些条件你不触犯，保证你一定成仙做佛。如果你是善于修身处世的话，你就会时常看到自己的缺点。可是对一个悲观的人来讲，这样的人也比较容易自卑。那你要如何把隐藏在潜意识里的自卑化消呢？那就得时时刻刻懂得善用自己的优点，更要能够把缺点改变成优点，那才是修持功夫的最上层，懂吗？为什么以前的人只要修行就能够飞天遁地呢？这个叫奇术，奇门遁甲。为什么现在不显现给你们看？那是因为你们现在必须注重实修，而不是外在。如果每个得道的人都可以飞，那就不用飞机了，对不对？那还要科学干什么？所以现在不提倡飞天遁地呀。现在三期末节是要大刷洗的时候，所注重的是实修。只要是有智慧的人，上天就会考验你，让你用你的智慧去治理这个世界，用你的智慧去改变这个社会，改善社会的米风颓风，那才是最重要的。希望你们要好好的学习，不管是哪个圣人，你都去学习他们的优点。只要是人都有优点，你也去学习他，去学习圣人的宽宏大量，学习他们的勤劳，这么拼命地做。看到一件事情会常反观自己，那你才能够融合在这世界上，你才能够真正地治理这个世间。家里的佛桌要天天擦拭，你的自信也要天天反省。自信之地如果荒芜了，杂草生了很多，就要慢慢修剪它，整理它，这样自信的光明就会来临。但是这个肉身假体也必须好好照顾，没有肉体修道办道是不容易的，因为真人也必须借着假人修，没有这个假人，真人怎么成道？所以你们也要爱惜他，不要糟蹋他。你们前道要比坤道更有勇气，更认真，家庭更要照顾好，因为你们有一份责任，有一份使命。坤道也一样，要好好担着三朝的普渡大任，不要白来这一世又糊里糊涂地回去。希望你们今天找到这一条路，将来也要知道怎么回去才好。要是不修不办，将来怎么回天呢？要知道
愿不能了，难把相还啊。修道要有志气，不要有傲心，要谦卑，不抗高，要按部就班，切忌好高骛远，切忌心浮气躁，要动中取静，坚守本分，非礼勿动，非礼勿取，谨慎律己，把自己的心修好。为师相信徒儿再怎么难熬，一定可以雨过天晴，相信为师绝不会抛弃徒儿，不管你们再怎么辛苦，再怎么难熬，都要相信为师总会在徒儿身边。你们的每一份信念，都有为师给徒儿的一份支持。要是你们把自己的信念弄丢了，为师的支持还有用吗？你们修道能坚持着那份信念一路走到底，为师永远会在背后支持徒儿，一分也不减少。为师对徒儿都是一样的，没有减，只有增，关心徒儿的也是一样，没有少，只有多。修道不要把自己给看扁了，不要自暴自弃，要相信为师，信任为师，进了为师这个门，绝不会让你白走的。怕只怕是你自己利益心太重，反心太强，没有办法认清道的真谛。十条大愿，你们要好好的复习，要把它记起来，而且还要知道意思，这样才会有所得。不然光受名师一指点就想成道，可能吗？来佛堂看热闹就能成佛吗？要去实行，去修，不要恍恍惚惚度日，那对你没有什么意思。好好去研究，然后修己度人，修身律己，广度有缘，不要独善其身。有心办道，并不是光办外在的道，而是要修养内在的道，外功内德要兼修。度别人之前要先度自己，自己要先明理，才能够度别人。在度人的时候，不能跟人家说因为你曾经去哪里开法会，都是道的尊贵化掉了你的灾劫。自己先要明理，要以真理去度人，不要用这种形象显化去度人，人家会认为你迷信哦。要知道，唯有自心不乱，魔才不能干扰也。替上天办事是你们自己心甘情愿的，虽然辛苦一点，也要办到最好。既然有心替上天办事，你们就要团结，团结才有力量。要把最好的拿出来，有意见要提出来，大家互相讨论改进。修道要有摩擦才会光亮。那么你们为什么会怕？有错就要改，而且要马上改，这样才会进步。大家都是兄弟姐妹，要互相关怀，互相帮助，互相爱护。天时紧急了，想修道办道的要赶快修，赶快办。以后会怎样很难说，
你能把握的只有现在。能够度多少人，要看你们的缘分。只要尽心去做，处处都可以修办。不管什么场合，只要是劝人为善的，能指引人家一条光明的路，即使那个人没有一点点善念，想要使一个人有所改变，并不一定要看到成果。活在当下，把握当下，全神贯注在这边，才能创造永恒。不是生命结束才叫永恒，天时的紧急也不是未来的紧急，而是现在的紧急，是你生命呼吸之间的紧急。有这个机会是上天厚爱你，所以你不要推，你推了别人还是得做。所以只要你有机会去奉献，就要把握机会尽力去做。大家要赶快行功了愿，趁着有这个肉体，借假修真，多办佛事，多办大家的事。大家的事就是老天的事，大家的心就是老天的心。希望你们都能立地成佛。此时此刻忏悔过往，昨日之悲今日当下忏悔感恩，从此要做圣贤的事。所谓的圣事，就是自己的性命要顾，自己的性命大事要去办。没有性命，就无法办理许多的事，也不能在这世界上活动。你们对自己的性命要有自信，要修得灵光，修得至善，修到挽回你的赤子之心。不管你们心里走的是哪一条路，你们就从这一点重新开始。这个使命是上天给你们的，你们都是白羊时代的天使，要带给别人欢乐，拯救别人的痛苦。你们要有信心当好白羊天使，要把握住那份短暂，创造那份永恒，利用你短短的时间，绽放出你最大的光芒。你们都是老母的子女，既然来到了人世间，皆各有使命与任务。想知道你的使命与任务是什么吗？你现在周遭所遇到的事就是了。只要是心里想去完成的事，内心就会充满法喜。因此，今天的你和昨天的你就显然不同。为师要求不多，只要你每天有长进。也许你在人间表现很优秀，可惜没人给你鼓励喝彩，但老师与仙佛都会在暗地里给你鼓励与加油的。为师不断地给徒儿机会，徒儿就要自己去争取，去把握机会。当你失败时，为师会不断给你机会，不会因你一时的失败就说你不好而不给你机会。所以你也要不断地给别人机会，鼓励增加他们的信心。静坐可以调气，所以你只有在静的时候能反省，动的时候很难反省。人要办道也要修道，办道就是动，修道就是静。这动静的功夫你们都要有，才叫做真正的白羊天使。只要你的心是向善的，
不是为了个人，是为大众。只要看到人，就时时刻刻想为他做一点事，一心就想要美化这个世界的话，你就永远是个佛，是个仙。佛要到哪儿去找？没有地方可以找，它是随时随地的存在，无时无刻的存在。佛做好事，你学他；他是一个圣贤，你就学习他，懂吗？所以圣贤不是死后才被人家封的，是时时刻刻活在人的心中。你时时刻刻学习效法圣贤仙佛，你就是圣贤，你就是仙佛。释迦牟尼佛只有一位，观音菩萨也只有一位，为什么他们可以有千百亿化身？那是因为你们每个人都是观世音菩萨，每个人都是释迦牟尼佛。你像观世音菩萨一样的慈悲，像释迦牟尼佛这样能够劝人为善，你就是观世音，你就是释迦牟尼佛。你能够讲仁义、说道德，能够培育因材，学而不厌，时时刻刻效法孔老夫子，你就是孔老夫子。所以大家时时刻刻都可以看到孔老夫子，可以看到观世音菩萨，可以看到释迦牟尼佛，懂吗？你有你自己的责任，自己的使命，你要做的太多了。人一生没有多长，可是你要做的事情太多了，所以才说你们都是值得的，可以歌颂的。你们都是这个时代的青年，也都是以后的圣贤，都是可以让后世歌颂的人物。所以你们要看重自己，更要替励自己，好好学习，懂吗？只要人间能多一份爱，世界就有温暖，就有光芒。很多事情，当你一个转念，为对方想，那就是推功揽过。但是推功容易，揽过难啊。办上天的事，没有谁对谁错的问题，大家都是尽心，不要计较对错。善事不是有别人看见才做的呀，别人看到的那是阳善，你是要积一些人家看不到的阴德，还是做了件善事就要到处宣扬啊？人家看不到你就不做，人家看到的你才去做，是吗？那你做的只是表面功夫，你修的只是人情道，这样不好。修道可要真功实善呐，要实心的修，实心的做，真金才不怕火炼哦。希望你们都能够真正的知道，然后真正的去力行。若是迷迷糊糊不去行，所得到的果也就不切实，会转眼即空的。唯有你真心的付出过，你才懂得去珍惜，你才会去注意到你所付出的。但不要着急，也不要太执着，有朝一日你会看到你所付出的血汗已经慢慢的长大，慢慢的结成一棵果树，留给后人瞻仰受用。凡事都是急不得的，俗谚说景事缓办，人一急往往就会失去了方寸，一失方寸
就一失足，一失足就成千古恨。所以凡事谨慎小心点，对自己总是好的。一个人做事要是过于谨慎小心，依你们现在的说法来说，就会落于神经质。因为过于小心，就容易把自己给束缚住了。既然束缚了自己，就很难踏出你人生的脚步，走上你人生的旅程。路是每个人自己去走的，每个人的路也都不一样，各有所求。你希望这样，他希望那样，你希望得到这种成果，他希望得到那种成果。希望你们能把贪欲之心转成修成正果之大志，更要有信心、决心。我们修道要借相明理，借有形的形象来明无形的真理。修道不是为仙佛修的，是为自己修的。你们暂时借着这个假去认那个真的，因为形象终有一天会消失。我们借这个肉体来修，这个肉体有一天也会坏掉，所以要你们认真，认真的去掉那个假的，不要被外面的形象给迷昧了本来的面目。你们要度人，就要以真理去度，不要用形象去度。如果当初人家度你时是跟你说来这里有戏可看，指仙佛，那也是一种迷昧哦。要用真理去启发人心，再以人心去恢复我们的天心。要是一直用形象去度人，人家认的只是一种形象，那他总有一天会被这个形象害死，到时他要怨谁呢？所以成全人的方法很重要。当你在追求一个目标的时候，往往会忽略了自己站在什么地方，站在哪个角落。你现在放眼你要追求的，以后要回到天堂的时候，千万不能忘了你现在是处在这个人世间，这个东土上。你爱这个道场，更要爱护道场以外的人。你爱你的民族，你的国家，更要爱世界更大的地方。不是只有你站的地方才叫做世界，世界上还有很多其他的国家，还有很多很多的人，这些人也都是你的朋友，都是你的手足兄弟。所以耶稣说，只要你信仰这个我，所有人都是兄弟姐妹。为师我要你们认识自己到底是什么，你所付出的又是什么。你们每个人都是圣灵的一份子，圣灵充满你才能够与天地上帝合而为一，你才可能回到上帝的身边。你如果没有圣灵充满的话，永远也踏不到上帝的门槛。希望你们能够真正了解自己的使命，认识自己到底是什么，了解来到这个世界上是要做什么。一旦你了解了，明白了，你就要去做，而不是像草木一样活在这世界上，一天过着一天，一年过着一年。你们都是推动这个时代巨轮的人，
就要做一些有益于众生的事情。你要像释迦牟尼佛也好，要像孔老夫子也好，要像耶稣基督也好，最重要的是，你要了解我是什么。先了解自我，你才能够把自己完完全全地表现出来。生死与有无乃一体，生是有，死是无。你常常会执着在有无当中，所以会患得患失。只要有你们，世界上就永远没有寒冷，永远都有温暖。只要有你们，就能够散播爱，散播热，散播光芒。所以你不只是蜡烛，你也是光芒，也是太阳。所以好好的把你的爱心、你的热能、你的朝气都带出来。要记住，世界上只要有你，就有光亮，就有温暖。只要有你们，到处都充满爱。要好好的发挥你自己，把自己发挥到极点，留下一些美好给后世的人歌颂，好不好啊？不要只有你们在歌颂以前的人，以前的圣贤，也要让自己留下一些绚烂的色彩给后世的人歌颂，让后世的人也敬仰我们。今后自己的前程要自己去开创，自己的道要自己去修，自己的生命要自己去圆满。光靠仙佛是不行的，仙佛只能给你指引，成就要靠你自己。点传师讲师要活其心，活其性，好好传达仙佛的话，让班员能打其意。学道半道，学道之前要先除去自我的心。来这里不是看年龄学历，是看真修实练。所以来到这里，你要放弃一切私有的心，要公心一片。求道就是要让你们明白人生的路怎么走，怎么让自己的生命更有价值，能够去责乎中庸而已。人有时候做事总是不容易合乎中道，过与不及都不好。求道的意义，第一，就是先明白做人的道理，尽人道，知道改脾气，去毛病，还有孝顺父母。求道不是让你去追求虚无缥缈的事，而是要让你们的生活脚步更踏实。所以第一还是要先明白做人的道理，第二就是要有牺牲小我完成大我的精神，第三是行道扬名于后世。有了宗旨之后，就要去做去行。从你们求道开法会开始，是不是就在一步一步向上爬呀？是不是在一步一步往下扎根呢？往下扎根
就是打基础，基础要稳固啊。甚是，就是要你们在开始的时候谨慎地去选择，哪一个是真的，是真理就信之。甚是之后，是不是要有勇气地走下去？所以你要相信自己，更要相信天命，因为你行上天之道，做上天的事，那么你必为正直之人。既然为正直之人，别人就会服你了。你的每一个起心动念之间，都维系着众生，维系着成败。做事情没有事先策划成与败，就会危在旦夕。所以慎始很重要，谨慎你的开始，事事以天心为念，事事心系众生，慎始就是必要之行了。有始就要有终，好的开始是成功的一半，要好的结果就是成功的全部。你们要好的结束吗？要不要跟自己赛跑啊？是不是要自己做给自己看呢？所以为师跟哪吒就送给你们慎始，要你们谨慎开始，重新衡量你们的脚步，衡量你们的距离。你是什么身份，就要做什么事，不要好高骛远，不求实际。你不求实际，就是虚妄啊。今天你知道了，今天就是你的转捩点，可以跟以往不同，好好往前走，往前闯，从今以后的你就不一样了。至少你知道该如何来涵养自己，知道仙佛在你身边，也知道该如何才能跟仙佛很接近。你们存佛心，就跟仙佛很接近；如果存不好的心，就跟魔很接近。知道真正的我，才可了解别人。现代的人对别人所做的一切明明白白，但对自己所做的一切却完全一概不知，一谈起却记不得，对别人却一清二楚，那就是忘了自己。但这可不是最高的忘我境界哦，那是忘了自己有个真主人存在。不要把自己的希望定得太高，该学则学，而且自己愿学，那便不会苦。否则无法达成又陷溺下去，最好量力而为，自己心甘情愿，也比较快乐。修道不会苦，若是苦，苦后也有甘，那要看自己如何对待。有人喜欢吃苦瓜，就觉得不苦，反之则苦，端看自己是否喜欢。遇到苦时，不要倒了，也不要逃避。你追求名利时，就不会想到来佛堂听佛经，研究经典，来提升我们的心境。等到你遇到困难时，就烧香求佛。你只知道追求而不舍得，你的心就不平静了。或是你来了，但心不在这里，对你并无好处，但却不影响那些讲道理的讲师。来与不来是自己的事，
是你自己，不要求自己。要知道，自己的果位要自己创造与栽培，找回自己才是根本。修道要择乎中庸，不要对自己要求太高，要衡量自己的力量有没有到达那个程度。做任何事要量力而为，尽心尽力就好。假如对自己要求很高，但是做的没有那么多，受苦受累都是你自己。所以学道得要从平淡中做起，不要要求什么显化。道就在日常生活之中，并没有什么奇奇怪怪的。道是很平凡的，真的是太平凡了，平凡得不得了，你们就太不注意它了。所以你们到现在还不知道道是什么。不要再乱拜，不要随便去别的地方求法。如果你能够紧紧地握住这条金线，紧紧地跟随师尊师母，那你们就一定能够成道，你们就能够超脱。你要是做事有了偏心，人家就说你这个人私心。你要是能做得让人家称赞，你这一世就没有白来了。不要让生命白白的过去，不要让自己死了以后人家还拍手叫好，这是多悲哀呀。要是你这个人死了，人家觉得好可惜，那你就很成功了。修道不是要你们去深山里修，而是要在红尘世界里修。因为我们有很多要学习的地方，你若躲在深山里修，自己脾气好坏没有人知道，成功与否也难讲。如果借着人事来磨练，自然你的心性涵养会提高，认理会更真。修道是解脱之路，是成就之路，不是糊糊涂涂的路。修道要修得头脑清楚，方向目标清楚，不要拿着香跟着拜，那不是修道，而是迷信。我们不要迷信，要做明理的人，尊贵的人，有价值的人。不要活到老了什么善事都没有做，而只顾自己，这样可不行。否则死后会去哪里呢？说不定往地府，说不定你当游魂或不知去路。年轻人可得要在经典上多研究啊，不然你的心在外面打转，或者你的心在经上打转，是很可怜。办道虽然辛苦，但是你没有在自己的心里找到慰藉，你们永远想要在别人手中得到一点慰藉，那是不可能的。既然修道是你自己，那就全要靠自己，懂得让你自己调理，懂得安顿自己的身心。既然是办道修道，就是要懂得内外兼修。你里面的心都摇摇晃晃的，怎么能够在这条路走得长远？所以为什么咱们说经典不离心性？为什么我们要一直提倡经典？就是这个道理。道理要多听，听多了自然会讲。不明白道理，如何去度人呢？
世俗是无常的，修道要有正确念头，不正便偏，像秤一样，时刻强调中庸之道，改变人生观，不要怨天尤人，面对人生才重要。不要认为自己是后学，就觉得比人家慢了一步了，或是看到人家有成就了，就在想，那有什么稀奇呀？还不是他走得比我快，我跑得比较慢，这成不成理呀？不怕慢，只怕站。你一天不练，就手脚慢了；你两天不练，就溜一串；你三天不练，就成门外汉了；四天不练，就瞪眼看咯。你能怪人吗？人总是在尝试中学习着成长，人家给你机会磨练你的时候，要抓住机会历练成长。修道要风雨无阻，不要遇到刮风下雨就请假。如果老是想常常请假，为师是不准假的。人不要在取巧当中迷失自己，而要在日常生活中像白米一样，是一切食物的根本，天天吃不觉得腻。如白开水可以制造各种饮料，看似平凡但很重要。人的生命是不是也很白很平凡？如何让它发扬光大，要由自己来立定目标，不随波逐流，如同渡人，不能距离人家太远。人生难得，希望徒儿拥有此生，就要善用此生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这项功课你不会，你可以选其他的，可以来厨房帮忙。煮菜你不会，可以来学习擦佛灯。许多事情只要我们真心想学，没有不让我们做的，也没有学不好的。你多去了愿，心才能够更光辉更光明。不要去计较，只要有地方能够让你付出，你就要感到欣慰，就要感恩。只有感恩，上天才会加福给你。你多计较，上天觉得你自己就会安排你自己，上天就不会器重你。所以提供跳拱廊不是没有道理的，拱拱啊走丢拱拱啊底，只求付出不求回报。不要老是想着我为什么要当傻瓜，我为什么只能付出而不求回报，那多傻呀。你可以求回报，但是你的回报是怎样，并不是给你功名利禄哦。为什么功名利禄与其求不如不求，将来即使你享尽荣华富贵，你觉得那对你来讲重要吗？上天只取你们一点心，没有要你们任何的东西呈于佛前。徒儿自己愿意吗？愿意就要把握。时光是一刻不停留的，这生命燃烧完了尽了，你才要去做就太慢了。愿意的就出来吧，把你们个人的心献给上天，这是你们自己的心，没有人勉强你，没有人强迫你，这不是个形式，而是个心的行动。虽然现世
处处都有黑暗面，可是处处也有光明的一面。这不是形式，不是游戏呀，慎慎重重地献出你的心。你的力量有多少，肯出多少力，全由你自己做主张。你们不要小看自己，所谓一传十，十传百，一个人可以影响旁边的第二个、第三个，那你们要怎样去影响别人呢？是不是将不好的改掉？当你改掉的时候，他看着你，他自己做不好，就会感到很惭愧。我们做事情要无愧于天，秉着公心，每个人都是小祭工，秉着公心去行，将会有所成。当你们有所成就，最快乐的是我们师徒相聚。好好把握你今天所得，永远永远不变。为师对你们永远不变，但愿你们对为师的心也永远不变。不要替自己找理由，当你为自己找理由，你进步不多，反而会退步。孔子最贤的徒弟是颜回，那最不贤的是谁呢？那就不知道了。以后人家说济公最贤的徒弟是谁，最不贤的徒弟又会是谁？一样的机会，你们为什么要争取不贤的呢？一样是贤，为什么你的前面要加个不呢？今天老天大开普渡，给你们每个人一样的资源，你为什么要去争取牺牲当最后一名呢？你的人生价值观在哪里？你要追求虚无缥缈的价值，还是去追求你人生的真谛？为什么要去追求你人生的真谛？因为这样人生才有意义。修道不是那么刻板，也有活泼的一面，也有乐趣的地方，是不是乐趣很多啊？当你看到一个人成长，看到一个人改变的时候，就是乐趣啊。要是没有天恩师德，你们出去外面，人家会这么信任你吗？我们要常常回光返照，因为有天恩师德，我们才能够过得这么有尊严、有意义。要不是你们老前人、前人、各位前贤的付出，你们哪有今天呢？人要有感恩的心，感谢你周遭的人，自然你的心就会开阔。人要常常去开阔自己的心胸，你看得远，有青山，有鸟语，花好，色好，鸟儿常常奏着文雅的音乐，你的心就能够容纳万事万物。但是这一片的光景不是你自己的，而是因为你容纳别人与你自己。所以修道不是修多久的问题，是你心态的问题。不是说修道几年做了多少的功德就一定能成道，这能不能成道很难讲，要看上天。一片诚心表苍天，自然而然上天就会帮助你。不要说在道场这么多年，遇到一些考验，往往就产生怀疑，这个怀疑会害了你自己，这个怀疑要用理智来排解。
你怀疑上天，怀疑你自己，那请问人生的真谛是什么？当你觉得人生最充实的是为众生而付出的时候，那个就是真的。凡事都要用心，凡事都要付出，只有付出和用心才有所得，也要认真去投入啊。你不认真去投入，怎么能够全力以赴呢？如果你全力以赴，那就没有阻碍了。假如你无法一心不二，成佛的机会也就小了。人生不应该留白，对自己要有信心，用心付出才能够再创未来。自己的路自己走，自己的人生自己开创，世事如局，成败在你自己。要诚心地去面对任何事情，不要虚心假意，因为你诚心便会时时去注意自己的心灵健不健康，注意自己的思想正不正确，理念正不正，有没有胡思乱想，这样你就能够名留千古。要下一番功夫，用心付出，认真投入，才能够成果非凡。老师说，机动组就是凡事比人家早一步去，排好椅子又快又整齐又漂亮，利益自己也利益大家。当一个人在工作的时候能够忘却身边的一切，他就投入在这里面，这也是清心寡欲，这就是工作的价值。要同心，要协力，同心同德，这样才能够有效率，才合乎现代工作的标准。道场也要有效率，道场中有没有现实，我们不要在意，不要现实就可以了。明理之后才能够实修，不要注重形象，有形象总是虚幻，所以要看破。生命的价值即是付出，不问收获，否则得失心就会重，得失心一重就惨了。不问收获，只问耕耘，不要计较你可能会有什么样的后果，问你有没有真心付出，那才是最重要的。所谓心想事成，是想做的就去做，想办的就去办，不要等着心想事成，心想没去做怎么会成？心想的时候心就留在那儿，但是在道场不是让你标榜自我，既是整体带动，就是大家一起提升。当前贤的心更要谦虚，你的生命有没有涯际，有没有限度？可是知识是没有边际的，学习路上也是没有边际的，有时候要体会一下班员的心，不要认为修道日子久了就给自己封个牌子资深，听什么课你去听，你说我听过了，一本书你看过一次，十年后你再看就不一样了。因此孔子才说温故而知新。你执着于自己的意见，
执着于自己的小空间里面，你终究会害了自己，因为你把自己给固定了，固定在你的环境中，固定在你教育中所学到的。你认为自己学得够了，但是你忽略了别人，忽略了人外还有人，忽略了窗外还是有蓝天。不要轻视晚辈人，但也不要藐视自己，合乎中庸就好了。老前贤在道场看到仙佛来借窍，都是成全新道亲。人家新道亲因为本身不了解，但你们老道亲都是自立的，应该要独立自主了，要去关怀人家，要去照顾别人，不能老是依赖你们老师，依赖诸天神圣。只要有那个心，仙佛都会暗中帮助你们。新道亲对道完全不明了，更需要付出更多的诚心和心血来成全他们。不要想着付出后有什么的功德，那样你的心就不真，因为你是为自己打算。前贤做错事怎么办呢？我们不要批评，只要我们做得好就好，把自己本身的修养提高一点，涵养好一点。既然不希望人家来说你的是非，那就从你开始，不要去说别人的是非，这样才不会造口过，你的心才会更加清净。这个道场是你们这些人聚集在一起学习而形成的，若没有你们这些人来修道办道，只是一间庙在这里，就不叫做道场。道场里面成员很多，有办事人员、讲师、讲员、点传师，还有一些默默做事的人，如今指点你们一条光明的路，让你们去走，你就要去走，是生是死就看你们脚步走得实在还是不实在。你实在修道办道，你就成功，不实在就不长久。一个道场本来好好的，但却越办越没有道气，会变成如此，一定有原因，必须把问题的症结处找出来。如同一个人生病了，总是有他的病根，一件事做得不好，也有他的本，他的因。大家好好检讨一下，集合众人的力量，而非单靠个人的力量。道场是需要靠大家，因为道场是大家的，大家共同给进才对。有时候人不必太过紧张，太紧张只会耽误事情，所以做每件事情之前，或是遇到什么困难的时候，希望你们能先将心静下来，静下心来一定有办法的。若越紧张越想要解决这个问题，你就会越想不出办法来，光急是没用的，只会让自己更心烦，何不三思而后行呢？不要看清你们自己，一个人的心就能救众生，千万不要以为上天不缺我一个人。希望你们能发心，发出这个爱心，把这个福音传到每一个角落，
让众生能脱离苦海，得到真理，得到善道，得到正道，以后能成正果，不在苦海中轮回。所以，显士们，好好注重你们自己，好好保重你们自己。遇到失意的时候，不要退志，从失意挫折中学到经验，学到怎么做人，怎么处理事情。就算没渡到人，也不要灰心，不要说没有渡人就不敢来佛堂。这个盛会要大家共襄盛举，你要有心来助助道气，帮帮忙，跟众生结缘，你得到的善缘就是无限的。天事要由人来办啊，徒儿，你们有肉体，才能够办大事，所以重任就落在你们的身上。你们要勇往直前，对道要了解，才能够尽心，才能够明道，懂吗？所以从现在开始，提醒自己不要打瞌睡了。不只是肉体上的瞌睡，心灵上也是一样。不管贫富贵贱，每个人头上都有一片天，所以你们要去体会天心。每个人脚下都有地，地何其广大，如果你们如天如地，那么你们心量自然宽广开阔，那么你还会有烦恼吗？你还会有贪嗔吗？你有比天大吗？你有比地广吗？人是何其的渺小，比如沧海一粟，那么又有什么可自大自傲的？做一个人不自大不自负，但也要有信心，提出你们的信心去做利益众生的事。利益众生的事就是立德、立功、立言。你们要顶天立地，就要做顶天立地的事。不管你是生在怎么样的家庭，怎么样的环境，今天你们能够来到佛堂都是佼佼者，所以不要看轻自己。你们可以做的，让一个七八十岁的老人见了你都自叹不如。外面的环境脏乱了，你们看到就要拿起扫帚去把它扫干净。你们都会把自己打点得干干净净，但是看到外面的脏乱却当作没有看到，那就是昧着良心了，看了心里也不舒服。相信你拿着扫把去把它扫起来以后，你的心就无挂碍了，是不是？这只是让你们推己及人，就小论大，让你们了解修道不难，就是尽本分，守本分，如此而已。不管你是身在何处，身做何事，都要把握当下，才不枉费来到这里。所以定下心来，好好研究，了解人生的目的是什么。了解了以后，要明白古圣先贤所做的事情又是什么。那么你们今天都可以成为古圣先贤了，就看你们的志向而已，对不对？所以为师我相信徒儿们都可以成为尧舜，但是希望徒儿们自己要拿出信心，
有信心还得要有决心，有了决心还要有恒心，才能够继续地走下去，无怨无悔。有一些人一生会要求，什么是我应该实习的？哪一个道场才是我学习的地方？若心能安，这个道场就是你学习磨练的地方，就是成就你自己的地方。若心不安定，嫌这个道场不好，嫌这个点传师不好，嫌讲师讲课不好，如此的话，这个道场适合你吗？不是道场不适合你，是你不适合道场。道场所要求的都是好的一面，但社会就不一样了。社会的竞争和道场的竞争不一样，道场认真打拼就是为了留美名，社会上那么竞争是为了荣华富贵。道场和社会都要求留名，但道场要求的名和社会要求的名不一样。道场要求的是天下众生的利。不要以为道场的人吃素的人比较慈悲好欺负，这是不可以的。你欺负他的时候，就是上天在磨练他，成就他，到头来受害的人是你自己。我们要考人，也要有本事，若没本事，如何出考题考人呢？不要想去考人，但我们受考，也要感谢考我们的人，时时怀感恩的心，感谢父母，感谢身边的人，不要计较。想要成道，就要认真修；想要学道，就要认真谦虚去学，按部就班的来，做个实实在在的修道人。不要表面看起来很好，内在却是空空的。既然是济公的徒儿，就要实在，脚踏实地，安分守己，做应该做的事。希望你们好好提携自己，不要完全靠别人。假使他不在你身边，你还会继续走吗？依赖人家会怎样？靠人人会倒，靠自己最好。所以不要只有口说，脚还是在原地踏步，这样言行不一致，心口也不一。所以修道人要言行一致，心口合一，才是标标准准的修道人，也是顶天立地的天使，上天的使者。并不是你有两只翅膀就叫做天使，你们都是上天的使者，是传播福音、传播天道的使者，要认清楚这些字义。办道是没有退休的，做事要明了果断，不要为了应付而敷衍了事，不要抱着懈怠的心态来学道修道。道由人修，道不修不办是无法正道的。永远的性命就如同圣贤先佛留下好名声在这世间，这就是永远的性命。灵性虽然是永生不灭，但你们要了解，有体就有用。徒儿们，你们愿不愿意帮为师担一些责任？每个人都知道现在的社会变化很大，但是又有谁真正的伸出援手来
改变它。社会之所以变化大，乃是由于人的心病了，所以他的所作所为就会有偏差。你们要不要让你们的心生病呢？那就要先将自己做好，然后去改变你周遭的人，好不好？当你有所改变，旁边的人看你变得不一样，他们自然会相信你走的路是对的。要是你走的这条路没有比较好，别人会觉得你走的是对的吗？他们当然会怀疑的。现在的时局动荡不安，所以一定要和。人家说家和万事兴，事情不能都用武力解决的，所以你们看在眼里，想在心里，可千万不能同流合污啊。其实在这个时候，老天垂象告诉你们太多太多的天机了。既然知道天机，但你不晓得该怎么做，不晓得该切身去做，你就枉废了。学道办道，你们都还太年轻，人生无常，未来是不可预知的。只要你能够把握住每一天，将天堂搬到人间，每一天都可以像天堂。其实为师已把天堂搬到人间了，每一个众生对此都要有期望。不管是修道人还是一般人，在迈向新世纪时，要有更多毅力、定力及坚持，要充实自己。不充实自己，就会没有方向，就会被时代所淘汰。你是这条法舟的主人，不是别人就可以把你推翻。一船之长需要卖力往前划，但一不小心就可能成为覆舟之人。因此不论在何处扮演何种角色，你都要坚持一个信念，究竟要成佛。你是化人间为天堂的一个重要角色与力量，不管走到什么地方，都是同样的一颗心。为师看你们一直在求，到底在求什么？求妙、求好、求班员多吗？要知道，这也是一种执着。出发点虽然是很好，都为利益众生而求，但是既然你能把世俗的功名利禄淡化，这种放下的心也要运用到道场上哦。一切都是道法自然，很多事情是要大家一起来办的，不是谁强就是最好，自己不要太突出，要配合大家。修道应该懂得放下，不执着，该承担的就不再逃避。每个人都有使命，不只是点传师、讲师有使命，每位众生都有使命，都是各了各的愿，各办各的事，不超越，素位而行。但是在办事中也要记得团结一致啊。要成就一件事，大家就必须要有共识。若自己去做，以自己为主，自我固执，那就注定要失败了。所以什么事都要达成共识，共识就是要有共同的认知，
有共同的认知，心才会齐，才不会你有一个意见，我有一个意见，导致四分五裂。而要有共识，就需要沟通。徒儿们，希望你们手牵手，心连心，达成一样的共识，不要再分彼此，也不要再说短论长了。这个世界已经够苦了，道场里不要再制造纷争了，好不好啊？大道的流行，并不是每个人都能在人前耀眼，而是要大家一起努力，天命才能永远流行。只要有心，就会有天命的护持与助力。你们都是老师的代表，办道就好像当医生一样，哪里有苦难就去哪里救，到处去行功结善缘。机缘上天都是一样的给予，接得到接不到就要看你的功夫，要看你有没有心而已。学道要勉强自己，但勉强之中又有它的松度，有时不能太随自己的心，要给人家管一下才好。要是人家都不管你了，那你就可怜了。人家管你是爱你，是因为喜欢你，希望你好才管你，所以旁边的人对你有要求，那才是对你好。办道要赢自己，也要赢别人。为什么赢自己？就是要战胜自己的脾气毛病。什么是赢别人？那就是即使别人脚步放慢了，自己也不可以放慢。人间的稳定相在哪里？在德高望重的人，在有心办道、有心度化众生的人。心越强，使命就越强。若敷衍了事，上天就不敢把使命给你。汗水与泪水交织而成的仙丹，是一帖妙药。要不断求进步，不断地要求，不能有一个定点，懂不懂？外在或许有一个定点，可是内心内德的培养是无穷无尽的。在这个阶段是这个阶段，但一定要不断地翻新，不断地上升，才不会停滞，才不会觉得很烦很闷。你们常常会遇到瓶颈，那就是心境还没有调适到那里，所以对自己所做的事情会怀疑，会觉得很茫然。如果已经调适到那里，心里就会觉得很舒畅很坦然，尽管受到一点挫折，也会当它是过程，认为是应该的。只要能尽心尽力，就无愧于天地，因为尽心才能够与天地相融。如果无天心，就没有办法做天下的事情。做人立足于天地自然界当中，就要行乎自然，才能达乎圆满。今天能有所成，是因为你们用心。如果你有很多机会，但是不用心，你就不会成长。凡事要用其心，才能得其性啊。不管你们成就的是什么事情，只要用心，它就是一种成功。成功不论大小，只要真心真意、诚心诚意做的，那就是大事。其实上天要的是你的努力，并不是要你的成就。成就没有永久，重要的是你平时的努力，平时的努力才是最珍贵的。
什么是天命？大家身上都有天命。天命之谓性，率性之谓道，修道之谓教。这个命又叫使命，使命就是大家的本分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责任。你们每个人都负有天命，而天命无大小，使命也无大小，端看你要不要承担而已。在道场中办事，人家不想要做的事，你要捡着做，这样才叫真修实练。大家都捡着做好的事，这样就不是在了愿。来到佛堂，无论大小事情都要去做，上天是取你那一份心，而不是看你所做事情的大小。要做人家不要做的，像扫地、扫厕所，好做的人人争着要做，那就没有奇功。人间的事没有对错，只要你办得通就是对，只要顺应天命就办得通。修道好不好拿捏，办道有没有个尺寸，全部都是自己的尽心。既然全都是自己的尽心，那是不是要摸着自己的良心做事啊？所以说，很多事情都是要反求诸己。为什么先佛告诉你们不用求？真要求的话，该求什么？求求你自己呀！你们叩首的时候，要多想想别人的足迹，多省思他们的精神所在，而那就是要提醒你，你以后也可以如此，就看你现在的过程，看你走过的痕迹而已。有时候办道没有一个模式，端看众生的需要。你认为你是什么样的人才，可以做什么样的事情，你都可以在道场上找到适合你的岗位去做。在道场这个地方，不能争强斗胜，不能有比较心、计较心、分别心、对待心。你们对人要导之以礼，不要以为入我佛门就能长久平安、身体健康。不要替为师揽那么多，不能圆满又害道。不管你对谁承诺，甚至是替为师承诺时，你要先有自信，有能耐去负担才为之。所谓欠钱好还，欠命难偿，个人心态不一，当你担负得起才去承受，否则默默做就好了。修道不怕慢，只怕你不走；办道不怕晚，只怕你不办。天天快乐，天天是佛。眼光不要看得太远，太虚无。只要把每一件事情做好，就是好事，就是盛事。而不要马马虎虎、草草率率。如果你能扮演好你在佛堂、家庭的角色，你就是圣贤。成仙做佛是不管你是董事长还是博士，因为众生的佛性是平等的。只要你平常做自己分内的工作，帮助别人，发慈悲心，这就是佛祖。这样想成仙做佛会很难吗？每个人都有智慧，才能辨别是非，辨别对错。这世上没有人是完全对而没有错的。
办上天的事，大家都是尽心，所以不要计较谁对谁错。生命之歌总会有起有落，旋律不会永远是高的。希望徒儿趁着这个美好的时期来发挥你自己，就好像你们的崇德发一样，样样都要发，发挥你的智慧，发挥你们的才能，贡献于道场，造就更多的人才，让道场永远和谐，永远追随你们前人的脚步，好好贡献自己，肯定自己，肯定未来。有了理想，就要诚心诚意地付出，虽然有时候为师没有把你的心事说出来，但是无形中老师已经跟你说了，这一切要靠自己去体会。有求必应，是印在你的心，有没有应都要看你的诚心，有没有实践也要看你的心。大家要有勇气向前迈进，遇到困难不要退缩，自己平常多叩首，多用一点智慧，修办道就可以磨练你，改变你。其实为师无时无刻都在给你们力量，如果你自己诚心不够，你就接收不到。修道就是相互体系，好好办，好好修，不是只有做做事而已，也不是只有办事而已。有心办道的人，在任何地方都可以修办，都可以发挥。你们不要给自己太大压力，有时自我压得太累，智慧就不开了。你认为自己有缺点，那也只是一个缺失的名词而已。有时候自己也要转念一下，给自己多一点空间。给你们的训文里面都有不可泄露的天机，但为师把它化为文字，希望你们能多多参悟。天机虽不可说，可是人心可以去体悟。好好修，每个人都有不一样的使命，你如何办就如何成，如何用心就如何成功。修道要懂得把握机会，机会丢掉了还可以捡回来，可是时机一过就没有了。现在办的只是一段，以后还有很长很长的一段，要好好用心，时间也要自己把握。有事建功易，无事建功难啊，所以要化掉你们的麻烦，抓稳你们的机会，握稳你们的道棒，拿稳你们应该得的，献出你们真正应该要献出来的，速其位而行。仙佛借窍是不得已啊，不管你们相信与否，上天已经尽心了，现在是天人合一，共办一切。你信也好，不信也好，全在于你的心。要不要脚踏实地地走完你的人生，也是你自己的事啊。你只要记住一句话，给自己立一个目标，立一个方向，不管新旧都一样，有始有终地做完，那就是成功。人与人之间存乎一个性字，人与天之间也存乎一个性字。为师为了守信，所以来此人间一游，希望你们也能对自己对老天守信，不枉费到此人间一游，好好的尽完你们的本分，
做好你们该做的责任。今天修道，有没有想要成道？修道要成道，就要有决心，有志向，不怕艰难，不怕考验，去除不好的心，要有真正的信心。你今天入了佛门，就要拉紧这一条金线，真修实练，就可以了道开智慧。修道这条路要走得长，走得久，需凭你们的恒心和毅力。修道不可修越久越油条，越久越变样。办道也是一样，不论遇到任何困难或考验，道之宗旨不能变，心也不能变，要常保初发心，始终如一，才不枉费修道这么多年。修道越久，如果觉得越来越没信心，没有价值，这不是道没有价值，而是你自己看清自己。修道人是很尊贵的，所以要自尊自重。成果有时不在于眼前，而在于长远，在于你们是不是能够真正的立身清远，静水流深。我们不问成果，只问是不是有真正的去参与，要怎么收获，先要怎样栽。自心不乱，才能清净自如，才能心猿意马不分乱。来到这里，不能有对待分别心，对别人如同自己的手足，能够爱亲近亲，不怠慢于人，不负于人。所以对上以礼，对下循循善诱，入则孝，出则悌，谨而信，泛爱众。如果行有余力，就来好好的研究道理。不是老师没骨气，不是老师爱哭，是心中的苦往往哑巴是黄脸，有苦说不出。徒儿受跑，谁会好过？你们想想看，咱们师徒如父子，你们都是老师的心头肉，受了伤，老师难道不难过吗？整个人的脸，整个人的心，带着一种疑惑。此刻不是梦，看你的表情，似乎太多执着。请你聆听我的心话，当作像是朋友，给我最深沉的心。想起琴弦中新盛开的花，景色依旧如昨。从前的你和现在的你，不禁悄然难过。转变让人无法捉摸，渐渐划下伤痕，给我最伤痛的泪。会伤心，往往只能求天来相助。
求佛来帮忙。济公早已无形无相了，就算在旁边喊破了嘴，你们谁愿意理我这个傻和尚呢？整个人的脸，整个人的心，带着一种疑惑。此刻不是梦，看你的表情似乎太多执着，请你聆听我的心话，当作像是朋友，给我最深沉的心。想起冰山中新盛开的花，景色依旧如昨，像从前的你和现在的你，不禁叫人难过。转变让人无法捉摸，渐渐画下伤痕，给我最伤痛的泪。回来佛堂才能够见到为师，只要你心中有我这个傻祭奠，我永远在你们身边，时时刻刻为师都跟你们在一起，好不好？不相信人匆匆过，没有人能回头来帮我，
不因为徒儿一时的迷失自我，为师就放弃你们，为师我舍不得你们，因为一离别之后，不知道以后能不能再看到今天发心的你，以后会变得如何。不为人为事强求，没有人会知道我脆弱，看见我走在雨里，心甘情愿，即使徒儿们不睬不理，不想接受不想听，为师我也心甘情愿，无怨尤。小未踪，万生之门小未进，历经尊情如火佛，成就生命大意义。父母恩德重如山，知恩报恩不忘本，孝为首，乌鸦上至凡部，羔羊亦之贵乳。今之孝者，是谓能养。至于犬马，皆能有养，不敬何以别乎？孝养贵哺，比目孙母矣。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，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人间孝道，几时莫迟疑，一朝与风翻不过一起，生病是为自老成疾，母心忧是幼儿未成器，多少浮云遥自梦，恩薄前程远相离，父母已双飞，苦盼
少风霜的轨迹，双亲容颜已渐老，莫道忏悔时未能报答父母恩。人世间最至深的悲怆，就是子欲养而亲不待，诸事不顺因不孝，福禄皆由孝自得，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多少浮云游子梦，奔波前程远相离，父母已双飞，顾盼子女的孝心。多少风霜的轨迹，双亲容颜已渐老，莫道忏悔时未能报答父母恩。为人子女饮水要思源，人世间最大的幸福，莫过于天伦。